威風。爹爹榮耀。女你威風。榮耀。威風。奉上書帶領文武百官嚟迎接我哋噃。迎接元帥。各位同僚免禮。列位大人，金鼎甲就在身，馬上還禮。呂將軍，平策救民，蓋世功高，可欽可。咁喜咁。呂將軍英勇無敵，扶持社稷，不愧萬人仰賴，真不愧係將門之後啊！太誇張，太誇張！劉元帥，聖上有旨，武英殿設宴，與元帥將軍接風，加官賜爵，請元帥將軍進城。傳令三軍進城。嚟嚟，攔住眾百姓不向前。爹爹，就讓百姓看看何妨啊？女兒你乃歸國千金，女中嘅豪傑啊，豈能任令百姓窺看啊？爹爹。不必多言，入嚟，進城，進城。雪櫃琴書你兩個可曾看見呂將軍啊？睇見啊！他究竟是何等樣人呢？佢名叫劉金鼎，威名傳遠近。佢父親係劉天化，統領眾三軍，奉旨剿賊兵，不幸遭敵困，解圍平戰亂，全靠呂將軍咋。今日慶班師，萬民景仰甚啊！他裝束怎樣子，相信你哋必看真。佢頭戴七星冠，身穿金甲就威猛甚啊！他容顏可秀麗，快告訴我之民，英雄高一等，自古及今有幾人？穆桂英單槍勇破天門陣，梁紅玉擊鼓退敵顯其能，花木蘭代父從軍真勇敢，難得本朝出女將，若然不看怎甘心啊？如何偷看費思量，低頭細把良謀雲啊！公子，3月15日，任命前往天齊廟進香。必貴琴書。咩事啊，公子？天齊廟係咪同我讀書嗰間文昌閣只有一牆之隔？係啊。能夠喺進香嗰日設法偷入廟，一看公主花容，咁就好啦。喂，公子呢？就嚟噶啦！咦，公子，點解你咁嘅裝束啊？其中自有妙計在，書生變作狩獵人，
出去睇下先，好唔好啊？已經佈置好喎。我諗公主啊，就嚟嚟噶啦。公子啊，廟外御林軍戒備森嚴，公主到咗啦。公子啊，為睇一睇宴會冇咁大嘅危險啊，不如及早走吧啦。你咁怕，我唔怕，你哋扯先啦。公子咁你，唉，我都話唔使你哋嚟啦，翻去啦。哦，翻。聞報公主已來臨，心又喜事心又震，喜的是有緣一看佳人風雲，怕的是觸犯禁例夜和臨晨，低頭默默暗思量，看伊人心不那分，雖則皇命不容偷看公主，或許未必殺我這小書生。小姐，等佢早日完成第3個願望，算得個如意郎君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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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啟稟公
房東爸走咗啦。由他去吧，知道。進香議員打道回府。嘿，你個大膽狂徒，竟敢藏匿在此，還不快些下來！啟稟公主，有一少年男子藏在帳裏，偷看公主，分明違抗皇命，請公主壓落啊，推出斬首。遵命。罪過為何問責？請公主你講明，小民死而無怨。你藏身了來，偷看哀家，罪該問責。小民未曾偷看公主，還望你大發慈悲，饒我命，願公主你福壽無疆，子孫滿堂。你既然不是偷看哀家，你為何藏身廟內，鬼鬼祟祟？你講，你。公主息怒，用小民講來。講啦！小民姓馬名家珍，日常狩獵以為生，不作奸邪人笨啊，不貪富貴向安貧。你家住何方？小民家住狐狸縣胡桃村狐狸巷。你家中尚有何人？只有親娘常接近，行年20未成親。雖然你成親唔成親啊？係。你都似何謂直品啊？否則上方寶劍不要人，只為慈母命沉沉，冇錢言意真幸運。迫於賭錢，求神賜福解救病人，不敢有威心偷睇女將軍，望你憐恤濟貧，恕我無知是賊民。胡說！3日訪問經囂豔，全城百姓盡知聞。自幼遭失學，未曾盡管習經文啊。縱然皇榜已聲明，可能我目不識丁，未明底蘊啊。你唔識字，難道你冇耳朵聽人講咩？公主，我聽到人哋講嘅。唔係關訪問嘅事噃，咁你聽到乜嘢啊？公主用品，聞說道公主似天神，統領3軍臨戰陣，解圍救父顯奇能，賊寇民工皆頓忍，英雄無敵勝男人。滿朝文武盡低頭，女將威名天下震。即派胡言，分明是個騙子啊！公主，不如將他殺了也吧。公主，你千祈唔好啊！殺了小民何足惜？可憐我家中尚有老慈親啊！他蒼蒼白髮並貧瘠，你何忍老人長抱閒啊？
情全孝行，可憐他高堂白髮定身。倘若我領行刑非利人，試問他蒼蒼慈母靠何人？上方寶劍斬間尺，為是孝義之人應哀家念你母親年老抱病，無人侍奉，免你一死，速速而去。叩謝公主。你仲快啲走啊！方才未曾看清公主，就此回去，豈不枉費此行？公主，大膽馬家陣為何虛而復回呀？公主有所不知，小民家教甚嚴，此番回去，若然娘親問起情由，定責備於我嘅。責備你乜嘢啊？責備我不拜謝公主不斬之恩，怕惹起他老人家動起氣來，反而加重病症啊！冇出孝子。小民叩謝公主，願公主百年富貴，歲歲平安。罷了。小民叩謝公主，願公主鳳體康強。馬家陣，坐。哀家放你回歸，還不快快離去？守衛森嚴，小民不敢出去。巧蓮，有何吩咐？你帶馬家陣出去，吩咐軍士，不得阻攔。遵命。馬家陣，宣你一場做法，走吧。去啦，去啦。公主，不必囉囉嗦嗦，快走啊！係。擺駕回府。遵命。送來求婚嘅禮帖咧，全部整理好啦，請老爺你過下目啦。放下，家園，你先出去看看，公主何以尚未回來？知道。係。我一早就估佢生得貌似天仙，美豔非常啊嘛。我就話唔係啦，我話佢一定生得醜怪。美豔，醜怪。美豔，醜怪。美豔。琴書講得啱，必貴你估錯啦。公主面貌實得並美好，堪稱嚴壓正道，幸喜相會，應生修道。她似花盛開，絕不厭妒，時時滿面笑容，確好風度。今天一見令我傾倒，怎得並自上飛共宴好？乜公主真係靚得咁交關㗎？當然啦，我冇亂估嘅，做咗公主嘅，梗係有翻咁上下啦，公子可。公主靚就靚啦，
可惜，可惜。可惜咩，公子？可惜一點靈犀未透，衷情欲訴無由，從此有恨鎖心頭，凄涼最是黃昏後。公主，唔使你哋伺候啦，你哋翻落去啦。知道。知道。馬家陣喺邊度啊？公主，巧蓮公主，原來我發咗一個夢。公主，你夢見乜嘢啊？冇乜嘢。不如我哋扶你入去休息啦。哎呀，公主你保重啊！
主要神思恍惚，不如我話俾老爺知，請我大夫翻嚟睇下佢至得啦。太醫請稍待，阿玉梅，你即刻去稟告公主，你話太醫嚟同佢診病咁話。公主，太醫嚟咗啦。太醫請稍待。好好。老爺，乖女，太醫嚟同你診病啊！爹爹，女兒冇病咧。女兒都何必任性呢？啊，你睇下，你面色青白，雙眼又大黃，你仲話冇病？丫鬟姐，請你將呢條紅綠龜綁住阿公主隻手腕上邊。喂，不過你要記住，左就紅，右就綠，你千祈唔好搞錯啊！嚇、知道。公主，太醫話將呢兩條紅綠線綁喺你手腕上邊喎。太醫。好。似癲非癲，似我非我。啊！我明白啦，必貴琴書吓，快啲帶我去揭黃榜。公子啊，皇榜寫明係請大夫，唔係請書生噶。係啊，公子，你去做咩？我知道公主佢係乜嘢病。你知佢係咩病啊？呢種分明係相思病，不識處良方。公子，你又點知佢係相思病啊？我曾讀《神農百草篇》，一問情由知病況。雖不中不願意，記得相逢神廟內。公主心愛少年郎。咁樣就好啦，公子。乍驚乍喜復相念，大笑大真將我放。莫非妝樓受寂寞，惹來相思病一場。所謂心病還需心藥醫，解鈴還要哈哈呢個當情況啊！公子啊，公子啊，上次天齊廟差啲連命都冇啦，你今次由晉王府上莊樓，唔係講玩噶。你少擔心啦，碧桂，你快啲去同我買套醫帽翻嚟，等我扮作名醫前去揭榜。知道。自從掛榜無消息，不見名醫上門來。啟稟老爺，有一名醫揭了黃榜到來應徵啊！快請進。領明。
唔得。上小姨又嚟，先生，免禮免禮，請坐。謝咗。原來是賈先生。不敢不敢。賈先生，比如你係哪一位名醫嘅門下？啊哈，小姨家傳醫道，至今已是第9代。哦，原來是9代名醫，失敬失敬。起咁起咁，熟讀神目，百草經，9代元老定，金花妙手，確神明，可與華佗相比拼，處方求成，便算緊閉牙關眼定定，我先放一指定保公主安寧，有膽鐵綁青林，自有其方活命。哦，原來大夫早着回春手，請恕忙於國政，未識經呢。深信萬家生佛有其能，一指良方活命呢。王爺過獎，公主高人敬仰，誠要天佑保安寧啊！也知國財鳳體重如山，咁不惜心來陳平啊！先生，你能治得女兒嘅病愈，當奏聞聖上，保你在朝為官。多謝王爺提舉，不過小姨此來不是求官嘅。啊！你不是求官，卻是為何啊？啊！只求公主早日康復，小姨於願而足。先生你真係清高。阿福，在。吩咐備宴。哦，且慢。先生何必客氣呀？啊！常言道，酒冷可飲，病難醫。請王爺不要誤了大事。先生你講得真係道理。阿福，在。你叫阿考練出嚟。哦，知道。阿六啊，在。你帶呢個小哥下去用飯。知道。先生，請稍待，隨便。坐。參見老爺。呢位就係賈文俊名醫，上前參見。遵命。參見賈先生。免禮免禮。考練。在。老爺有何吩？你去稟告公主，你話我同賈先生就上樓診病咁啊？知道。天國名醫來診切，但願我兒早日去復康寧，彷彿雲開霧散雨那蟲鳴，絕境居然奉聖經。
上瓊樓心串串，雖籌妙計退而兵啊！倘若是行藏識破路真情，落得個氣。不過恐怕有污先生你嘅尊足，老夫問心不安啫。為咗愚昧公主，小事何足介意呢？先生你真係一片好心，難得難得。請坐，請。且慢。你仲有咩事啊，先生？王爺腳穿條靴，恐有不便噃。哦，咁難道老夫都要除靴子不成？小姨不敢。我唔緊要，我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啊，唔緊要。係呀，哎呀，哇！王爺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哎呀，先生，老夫除了靴子，連路都唔曉行，實係。咁點辦呢？不如范先生你獨自一人上樓，待公主診，我在前廳等候，好嘛？小姨一人上樓，恐有不便噃。唔緊要，請便，係咁啊！小姨9代相傳，都是憑手按脈，治病如神，藥到病除，妙手回春嘅。先生，咁你真係高明噃。當然高明啦，如果唔係，我又點敢揭皇榜啊？只怕公主唔肯俾先生你按脈啫。咁就多煩你代我轉達來意，相信公主佢一定肯嘅。乜嘢來意啊？你同我話俾公主知，話我來意係真誠嘅，咁就得啦。又好。公主，賈大夫話要用手按脈喎。乜佢咁囉嗦嘅啫？都係叫佢扯把啦。公主，賈大夫係乜嘢？係來意真誠㗎。巧蓮，雖知男女有別，點可以俾佢用手按脈呢？公主，你係名震天下嘅巾幗英雄，又點解要為過一個文質彬彬嘅大夫呢？又好。巧蓮姐，點啊？公主話唔肯按脈喎。咁小姨只有告。先生且慢。巧蓮姐，點啊？全靠我將公主勸服咗啦。多謝巧蓮姐。咦？請你睇病，應該多謝你至啱啊？點解你反要多謝我呢？請。公主，小姨為你診脈啊。先生，叫你診脈啊。係。喂，公主嘅脈不輕不重，5天以來心中煩躁，頭暈目眩，對唔對啊？對啦。仲有啊，公主夜睡不寧，口中胡言亂語，係唔係呢？係啦。請公主換過另外一隻手診脈。
主嘅病都唔輕噃。咁究竟公主係乜嘢病啊？嚴明平情非絕症，不過偶感傷風啫，更感虛驚，只憑按脈難斷症，必須當面寒食清醒。最好能一看公主氣息，便事半功倍啦。咁點得啊？治病要緊，請巧蓮姐你多盡一言啦。唔得唔得，巧蓮姐，請你看在小姨來意真誠，勉為其難啦。又好，等我問下公主先。公主，賈大夫啊，仲要睇下你嘅氣色喎。一派胡言，快啲趕佢出去！知道。公主生氣啦，若不快走，性命難保啊！哦，原來係你啊！我咪賈大夫咯。你係馬家真就真啊！你仲唔快啲走？巧蓮啊，頭先我喺走廊睇見嗰日喺天齊廟跌落嚟嗰個書童，咁我即刻走上嚟睇下啦，果然俾我認出。大姐，小姨這廂有禮。小婢不敢啊！公主，賈大夫已經嚟咗啦。巧蓮，賈大夫話要睇我氣色，你認為點樣？奴婢認為睇下氣色都冇相干嘅。好，咁你請佢入嚟啦。知道。公主，請坐過嚟呢邊啦。賈大夫請。請。我哋公主100萬分鐘都尚且不怕，哪會受了虛驚呢？照小姨嘅睇法就係咁啦，係唔係要問下公主至知啦？雖然睇難下藥，點解呢？因為仲要睇埋公主嘅神色才能處方。乜嘢神色啊？
哦，神色係藏於雙眼，未見雙眼不能斷正噶。是何用意呢？天之真神藏於日月，地之真神藏於山川，人之真神藏於雙眼。常言道，眼中有神，神虧神足，關係病徵。如不看明，難知病情噃。好，咁哀家就讓你看個清楚。拜見爹爹，女兒免禮。爹爹為何赤足上來啊？係冇錯。你賈大夫啊，佢話恐怕震動流板，有驚女兒你嘅病體啊。未知爹爹上樓，所為何事啊？冇錯，因賈大夫上樓與女兒你診病啊，為父幫心不下，所以趕上樓來啫。老爺，賈大夫已經同公主睇過病啦。係咩？賈大夫，你曾與我女兒診完病啦，你隨我下樓開方去吧。是。跟我嚟。奉送爹爹。你休息下啦，唔使送啊。大夫，乜你？王爺請。請。爹，快去禀告老爺，聽日還要復診。吓？明日還要復診？係，知道嗎？知道啦，公主。若能睡得心頭圓，今作裙下一笑冰。痴心期盼孝鳳凰，實為夢。手捏桃，招致風，當天火光黑邊。
公主，賈大夫當然係姓賈啦。請問大名呢？草字文進，府居何處？護理院，咩地方？胡桃村護理行。你先祖作何生意8代行醫，你呢一代呢9代相傳仍然行醫。你家中共有幾人6個人，哪6個人啊？父母兄弟，還有小姨。你話咗5個，仲有1個呢？仲有一個就係小姨未曾選中嘅未婚妻子。行專家嚴辭閃的，政府以因為行錯，唯有以武力逼宮，務要他嚴明不納大膽馬家陣，天齊廟內喬裝獵人，如今又假扮大夫，三番兩次戲弄哀家，你該當何罪啊？公主，我真係9代行醫嘅賈大夫啊！敲單，何言亂語太荒唐，事到臨頭還作錯，不由令我老如何，卷吹奏，問清夢，誓要你當堂認錯。唔好啊，公主！哎呀呀，嚇得我膽震，心寒啊！令公主暫息雷霆，要是他一時莽撞好，你去問佢，究竟肯唔肯講出真名實姓？大膽馬家陣，快些講白真情，免你一死。考蓮姐，快啲講啦！我不是光棍騙徒和獵戶，願將真相告紅妝。我就是風，究竟封乜嘢？封乜嘢啊？我就是風吹不倒、雨打不散嘅三華佗，9代家傳非虛妄。公主，我真係神醫賈文俊啊！公主，佢嫌死口認係賈文俊啊！公主，我的確係賈文俊，賈大夫啊！哼，頑劣之徒，非殺不可！看劍！哎呀，公主，你仲唔快啲講？公主，不如稟告老爺，拉佢上朝治罪啦。好，一於照辦。嗱，咁我去噶啦。考蓮姐，考蓮姐，用情，公主用情。唉，我錯啦，貪看愚昧，豈知野和殃。金關盡版，怎得素現上？行藏埋路，一切妄想。麻為心機，因緣絕望，極嬲公主心。莫問安身退衣喪他性話斬心更慌。呢啲情況否則添下望，公主已識全你無，為所隱瞞。
大愧數衷心，我非名醫和理婦，只是一那架讀書郎，不才本性通。咁你唔係風吹不到，雨打不散嘅生華佗啦嘛？吓？唔係，我父是戶部尚書，位列朝班，人敬仰，家俊是我自憐，自幼秉承家訓，閒居苦讀習將位。無公主威名廣，經人才貌世上一臉好奇來偷看，喬裝改扮進廟堂，衷心剖白攀緣情，恕我無知多衝撞。原來係咁。看他句句言來情切恨，使我又羞又喜又彷徨。當日廟裏曾已見哀家，為何又假扮名醫來揭訪？吓？我快說！公主一字天齊妙啊，見紅妝，心留印象，永難忘。一夕相思，神往往，欲求君聽，恨無裝，只為靈珠曾有光。佢話公主應配狀元郎，痴緣難償心若喪，夢魂顛倒，坐立不安，君庭朝中，蒼方知公主病倒，在牙床因此考扮名醫來探訪啊，為求鳳體做惡痴郎共定白頭如所望，真名。公主念你治病有功，不夠你冒犯之罪，贈你禮物一件，放你回去啊！巧蓮姐，我一心嚟只望要公主得成婚配，並不是為此而來嘅。勞煩你。切，你真係聰明一世，懵懂一時啦！在此多留恐有不便，快些回去吧。相連筆，相連筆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保密定軍心適當，官貴萬軍意若狂，情天中開朗。老樂長，小婿有禮。你搞
假扮名醫來鬼魂，冒犯公主最難當。我要鎖，先將你鎖金柴禾，就請君王來發放。公主，公主，提面痴郎錯不幸，迫於無奈免君王隨我來。主上萬歲萬歲！話了兩位卿家平身，謝萬歲！兩位卿家，來且，同上金鑾，有何事幹？神啟奏聖君，風雷上容眾兒子風家俊三番四次戲弄愚昧啊！求主上依法懲治，已經猖狂。有這等事情？上，直子家俊年少無知，冒犯貴人，求主上判罰從輕，永減皇恩浩蕩。卿家，風家俊如何戲弄愚昧？快些奏白當堂啊！用下走，次次擔咩包咩天，都不管王八心田，可信嘅行咩為，狂嘅妄嘅，他一嚟不嚟嘅該。潛伏天際廟內，偷看公嘅豬用嘅光，他再亦不離嘅該，家班平啲都混入莊嘅樓嘅亂嘅廠嘅，他散呢嘅報。編取如此雙面筆，山雞網嘅雙開放嘅網，佢有此三大嘅罪名，足證難逃法網。微臣願街前代罪，聽說我教子無方。風兄啊，威王自會發落溪來野馬。謝主上。風家俊膽敢戲弄愚昧，威王親自審訊此人。再行定案啊！主上，神已將他押解午門，後旨發落，可以速傳上朝堂。主上，臣子一介白衣，未有功名，按例不能上朝，求主上從輕發放。威王自有主意，史來查查，傳王口諭。特賜風家俊衣冠上殿，待我審罰當堂。遵旨。宣省優知，風家俊衣冠朝見。用走。後看風
注並無不軌，只為景武同莊，及後聽聞佳人抱養，處處高漲王國，假扮名醫為療疾病啊，行起藥到平雅安中，只為求因而講贈寶物定王，誰知好意救人，反招罪狀，似這般恩將仇報太荒唐，莊莊件件奏金鑾，若說到三大罪名，成冤枉。係豬牙殘，封家俊調戲愚昧，君如是色淡唱我，論國法應判暫刑，萬不能將他輕放耶。調戲愚昧，若不斬首，難過法，與你決。何人作足？愚昧劉金鼎見㗎。亂打冷點。遵旨。等休之，劉金鼎上殿。大事，快些就來啊！興王請停。想當日鋪兵在牙床，後遇風聲調兵錯，果然妙手先奇王，榜上名文曾有講，誰能醫好佢作東床，絕不荒謬神爽，自知手浪背亂王，又怎可背信寫言，反將罪過。冇錯，當日皇榜聲言，若有人醫好愚昧，不願為官者，贈金萬兩；年歲相當者，招話並未背信。愚昧你何出此言呢？興王雖未背信，但爹爹卻不依諾言，反入人以罪。
微微不合噃。主上，微臣都並非全心反悔，不過為公主終身着想啫。婚姻事豈可當尋常？擇偶必定須符你嘅想，不能隨便鸳鸯。公主尊榮，人景樣，白衣怎可配成雙？誰都非斯文武狀嘅緣，幫我作為對象。天差異，常言道先生講言良，友情便可大英雄，何須敬佩狀元郎？倘若姻緣難遂往，上江湖劍兵法興旺，從今削髮永為利，富貴尊名何稀罕啊！主上，聲譽惶惶難反悔，否則何以正朝歌？此生若不能娶公主為妻，我寧願刀下殉情，金明鎖。企啦！天王若不明斷，臣會誓不起來。愚妹你放心，為赦免佢一切嘅罪名，不夠既往啊！謝萬歲。劉卿家選世重賢，不重功名利祿，他兩人嘅婚事，為王決意做主，體結亂和。既是君王主張，微臣定當遵從，決不敢抗。感謝兄王設成好事，皇恩浩蕩，得配奉和。上前拜見岳長。拜見岳長。罷了，起來，起來，起來。我上前見過親翁。公主駙馬聯婚，公賜大家以聚啊！聲鸳鸯，願可